分局附近新开设施养生馆，疑似暗地从事性教育，本分局立即成立专案小组查去。109年3月13日夜间，查获该养生馆现场负责人一人、男客三人与女子四人从事性教育。从业女子每天均以电为家等客人上门，店家打着按摩舒压为名，暗地从事性交易，每次收取1300元服务费。讯后从事性交易女子及男客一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财法，另业者则依涉嫌刑法妨害风化罪移送。虽然现正值防疫期间，但警方执法不因疫情而有所打折，将根据执行扫黄专案，加强取缔色情等不法行为，只要查获犯罪事证，除依刑法移送外，也会贯彻执行第三方警政策略，以尽治安。